妹儿你好，之前就无意中刷到过你，当时就想还是关注上吧，万一以后用得着呢。结果真说中了，没想到这一天来得这么快。喂，不是吧？手机屏幕碎了，被我撕扯下去了，看着解决吧。今天收到一台发来即修的手机，纸条中描述无意中刷到潘妹的视频，手机屏幕碎了，被他撕扯下去了，而且机主强烈要求潘妹录制一个维修的视频，合计我现在修一个手机就得出一个段子，玩的呀，来吧，这就安排上。就在脚下，不要悲伤，不要害怕，充满信心，期盼着明天。新的风暴已经出现，怎么能够停滞不前？穿越时空，竭尽全力，我会来到你身边，微笑面对危险，梦想成真不会遥远，鼓起勇气坚定向前，奇迹一定会出现。这一期的视频就先到这儿了，关注盘妹手机问题不算事儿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吧。